刚刚红人他讲到，你的歌真的陪伴他在失恋的时候，哇，他的泪真的流成，真的安慰了多少？讲到这一首歌，哪一段？你现在是结婚了吗？没有，单身啊，单身啊，对，我一直找不到对的人，因为他的泪还没有流干。对，所以还有我的泪跟海一样，所以我觉得还有一段时间可以让它慢慢流。你怎么舍得让我的爱留下海？伤心的往事一幕幕，就像潮水将我掩埋。我有一种漫步在云端的感觉，已经相约在云端了。欸、这首太经典了、欸、这两个真的很会演、欸、我觉得我们今天话真的少讲，比较浮夸一点